幻臻神秘总裁陆南正式露面。短短数月，幻臻上市在即，再次进入大众关注的风口浪尖。近日，记者拍到陆南与旗下模特苏曼妮深夜共赴酒店，举止亲密，看来好事将近。这个呀，是我搜集到关于蓝衣订单合作的一些资料。你真打算接受他们的 offer？ 新仇旧恨，七年的夫妻恩怨，是时候该结算清楚了。你要么下来，要么就跳下去。三、二、一。陆南，你耍我！你不得好死！郑总，于青兰的事情，我早就向集团报备过。当时没拦着，凭什么出事了让我背黑锅？不就亏了点钱吗？你至于这么赶尽杀绝吗？小南，陆总，陆总，我错了。张总，您什么时候看见陆总给过别人第二次机会？对不住了，去一趟公安局吧。不要，不要，不要！走吧，张总。放过我吧。印的时尚宴会快要开始了。作为超英模特后，对于未来的职业规划有什么打算呢？有消息说今晚的红毯你会和陆总一起出席。陆总怎么没来？是你们感情出问题了吗？曼妮，我还想问一下，那么在合约期满之后，你还会继续和幻臻时尚进行续约吗？是这样的，今天呢是印的时尚宴，咱们这样是不是有点喧宾夺主了呢？亲爱的妹妹，好久不见。你总来了，和你一样啊，见想见的人。只不过你想见的是你姐夫，我想见的是我丈夫。你今天这么多记者，我想你还是收敛点。拍张照啊！笑一笑。好，麻烦看一下这边。曼妮，请问一下，这位女士是？你们的礼服怎么是一模一样的？什么关系啊？跟我们说一下吧。啊，曼妮，跟我们说一下吧。苏北，谁让你回国的？我回国只要我丈夫同意就行了，用不着向你报备吧？
陆总，不可能，陆总怎么可能让你回国？他我们是夫妻啊，不可能长期分居的。而且这次是他再三请求我才回来的。妹妹，我知道这些年你留在他身边打拼不容易，不过好在我回来了，以后啊，你就不用那么辛苦了。你有什么资格回到他身边？你忘了自己当年是怎么连累患者的，怎么给陆南丢人了是吗？他说他不在乎了，所以我想这次回来应该是想跟我重归于好吧。毕竟我们年纪都大了，奶奶还等着抱重孙呢。你做梦！亲爱的姐姐，我不仅要让你身败名裂，我还要把你的东西都抢走，包括你的丈夫陆南。你以为我还是七年前的苏北？从我这儿拿走的东西也该还回来了，这次回来我还会加收利息哦。你一个死在外面，为什么还要回来？曼妮姐，陆总就要到了。苏北，七年前你斗不过我，现在你一样输给我。嘿，张总，张总。我在这儿。哎，来了。不好意思啊，洗手间怎么走？出大厅后直走左拐。什么时候回国的？他不是一直在国外拓展市场的吗？你消息也太滞后了吧。他一年前回国接手幻真，要不然幻真怎么可能在一年时间内从最初的下坡路到现在的准备上市啊？陆总，我是南溪十大精英的套路。陆总，我们上次见过的，你还记得我吗？来，一会儿找机会一定要跟陆总喝几杯啊！待会儿你跟我一起过去吧。好。陆总，陆总，来来来，干一杯吧，干一杯！陆总年轻有为啊，老婆，以后多多关照啊。送你回房间。不行，陆总，刚刚不小心受伤了，能不能你亲自送我回去啊？你处理呢？我不知道，陆总，
我真的很害怕，陆总。他们两个已经上去了，抓紧点，想办法拖延时间。你帮我再拖延两分钟。好的。几楼？八楼。陆总，实在不好意思，今天给您添麻烦了。我只给你五分钟时间。时候把门带一下。好。不用关，门开着就好。陆总，要不你也坐一会儿，刚好我们谈谈续约的事。还有1分34秒，确定来得及吗？陆总。
一定 ，Plan B。可以。陆总，我就是太喜欢你了。是喜欢我，还是喜欢幻真总裁夫人的位子？是你的，我都喜欢。如果你还想留在幻真，就收起不该有的心思。陆总，陆总，如果你不想当模特，可以让公司给你投巨额保险，也好补偿公司给你的投资。陆总，我没有拿自己的工作跟您开玩笑，我对您是真心的，陆总。你在无视我对你的警告吗？陆总，妹妹。苏曼妮在哪个房间啊？苏曼妮到底在哪个房间啊？应该是这边。曼妮啊，我知道你喜欢陆南，你抢他也可以，只不过你把记者叫来，这样传出去，陆南还怎么做人啊？不是啊，陆总，我没有，不是我，是你，肯定是你找来陷害我的。我不管你们要做什么，我没兴趣。不过我希望你们知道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看，这就是苏曼妮的房间。快，来来来，陆总，陆总，陆总，请问你刚才是一直跟苏曼妮待在房间里吗？这是不是承认您和苏曼妮的情侣关系了？对啊，陆总，是不是真的呀？你说，我现在要是甩你一巴掌，说你勾引姐夫，狗仔会怎么写？那孤男寡女共处一室，是不是意味着你们好事将近了呢？对呀，陆总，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你们自己看吧。哎，快，不好意思啊，让大家白跑一趟了。我跟陆总呢，也只是朋友关系。今天呢，是我碰见了一个私生粉，腿还不小心摔伤了。陆总呢，也只是好心把我送回来。这个呢，是我姐姐。他听我受伤了，特意来看我的。那你们是亲姐妹吗？对啊，你说是亲姐妹，同一个父亲的亲姐妹。情况有变，晚点碰面。你真的打算接受他们的 offer？ 你知道蓝衣对我意味着什么？只有我接近陆南，才能想办法找到皮香姐。可是我们现有的资料和证据，还不足以证明就是陆南拿走了皮香姐啊。可他最有可能。蓝衣在出事之前曾给我打过电话，说陆南多次上门要求高价购买皮香姐，都被他拒绝了。后来根据我们的调查，不久之后张元便找上门来，又恰逢交货前夜，工厂失火。你不觉得这一切都太过巧合了吗？照你这么一说还真有的。可是苏总，陆南费尽心思挖你进幻真，是因为他不知道大名鼎鼎的模特经纪人安妮是你。
你和他分居七年的夫妻，你还夫妻呢？你忘了，你可是签署过一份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的。这个，你打算怎么办？既然当年都没有离成，现在我更不会放他走了。新仇旧恨，七年的夫妻恩怨，是时候该结算清楚了。就算离婚，你也给我好好待在国外，没有我的同意，不准回来。我走，我不是死缠烂打的人。果然还是和以前一样绝情。你以前对我的，我会加倍还回去。所以，那个人真的是我的妻子吗？如果她叫苏北的话，那就没错。我真的结过婚？嗯。哎。不过你自己问他吧。哎，不过这苏北出了国，我费了很大精力都没找到他，怎么突然这个时候会回来啊？奇怪。让人去调查他这几年在国外所有动向，还有他回来的目的。嗯。兰姨，我回来了。师父出事之前最惦记的就是你，他如果知道你回来了，肯定特别高兴。佳佳，这段时间辛苦你了。姐，对不起，师父出事以后工厂的人都跑了，是我没有能力。你已经做得很好了。可是公司是师父一生的心血，就这样被毁了。心血不会被毁，我这次回来就是为了查找真相，找出害他的人。工厂的事情调查的怎么样了？大火当天啊，厂里摄像头的线路正好坏了，所以啊，什么证据都没留下。张元的事情我问过于佳，他说他也不知道。又见面了，
还真是有缘分呢。现在只有你我两个人，不用演戏了。毕竟是七年夫妻，你说话这么无情，好伤人心。请你注意用词，我们是七年已经分居很久的夫妻，早就已经名存实亡了。你就真这么想我？打住，柔情攻势对我没有任何作用。刚刚差点把你的车撞了，害你受惊了。这点钱啊，给你压压惊。我最不喜欢欠别人的东西了，尤其是你。哎，喂，你什么意思？嗯，喂，什么意思？喂。Hello， 安妮，我是幻真的行政总监唐欣。啊，喂，哎，你听说了吗？这个安妮真的不简单。听说朱莉刚跟她的时候还是一个什么都不是的素人，结果才用了一年时间就解锁了四大时装周，还拿到了国际一线品牌的代言。真的假的？是真的呢。安妮现在手上的资源就是指甲缝里流出来的，都是蓝血级别的。不过以他的资质和能力，就算你什么都不是，也能混到国际一线名模。就是。你是新来的吧？之前没见过你。第一天来。哎，不过我听网上传，这个安妮特别严厉，到了她手里的人，不死也得脱层皮。听说她超级变态的。你说到会不会是灭绝师太啊？有可能，要不然他为什么从来不在媒体面前露脸，拍照采访从来都没有过？就是啊，你说他会不会是又老又丑的老太太呢？你们别八卦了，安妮一会儿就来了。哎呦喂，我以为是谁呢？一个没走过秀的新人就敢在这里指手画脚，给你脸了。曼妮姐，来了呀！曼妮姐，你今天好漂亮呀，口红色还好美。就是。哎，那个新来的曼妮姐过来了，还不赶紧过来打招呼？这是我们的大姐大，你要不要去打个招呼啊？
爱情。